睡着了啊？叫啊！霍普子，你还记得昨晚上干嘛了吗？喝断片了，是记得。你喝醉酒太可怕了，大呼小叫，还咬人，还要恶作剧。你再说一遍。没事，特别好。你昨天安静像个 like a baby， 特别好。5分钟之后我要去现场，房费我付过了。什么？房费？哎，老爷们干的事儿你怎么都干了呀？啊，这样，你能不能稍微给我来点表现机会？说好了啊，下次我来。哼，你想多了，我们 AA， 待会转给我。行。昨天晚上那个，昨天晚上我们什么都没有发生啊。哎，是没有实质性的发生什么呀？那是因为我于不拘守规矩。有没有感觉到好男人的魅力？我谢谢你啊。啊，不过话说回来啊，那个你昨天酒吧里说的话，我们能不能结束这个话题？不是，那你不觉得一般男女关系是不可能一起去到这个空间吗？再怎么说，咱俩昨天晚上也共处一室吧？难道就不意味着咱俩的关系？你想怎么样啊？没时间跟你贫嘴了。哎，那咱俩的事呢？咱俩的事情以后有的是时间办事，不急一时。即刻起 ，K 计划所在的碳素科技将投放入金融市场进行质押。我已经拟出了草案，请各位抓紧时间研究一下。最后，我再强调一点，追加对 K 计划的投资是我们眼下最重要的工作。K 计划的推广与发售刻不容缓，其他所有的工作都可以延后。我们上欧能不能撑下去，就看我们这一仗打得漂不漂亮。我希望下一次见到诸位，是在 K 计划的庆功宴上。我手头的项目情况进展如何？文总，看一下我们这个项目，这个项目该怎么定义啊？
刚刚高董事长的一番演讲很鼓舞人心呀。看来你最擅长的事情还没有生疏。刚刚那么短短的一番话，比我之前所有演讲还要紧张。薇薇，董事长还有什么吩咐？之前，抱歉。如果有可能的话，我希望你不要记得。之前发生了什么，我已经不记得了。谢谢。等这一切都差不多忙完了之后，我会等着你来找我的。请这边排队。那个是提拉米苏吗？是提拉米苏。这个请这边排队。还行，好吃。你做了吗？那不是我做的，还需要什么吗？再拿一他来干嘛？柠檬的。他主动跟我联系说过来帮忙的，还需要而且他帮了好大的忙。你看这么一群姑娘，一口一个小哥哥的，卖出去了好多单。这样就可以了吗？他真的主动找你啊？抹茶的吧？请稍等，我帮他买单。请问你在这里？那你跟人和好吧，我看他也不是故意的。看他表现。我能加你微信吗？这样你们有新品的时候可以通知我。哦，这是店里的名片，上面有2维码，扫一扫就看得到。好，谢谢。哎，小哥哥，你快来帮我点餐呀！来，小姐姐来帮你，来，你要吃什么呀？我帮你点。要哪个？提拉米苏。还有吗？小哥哥，能跟你拍张照吗？谢谢帅哥。卓尔文，你有必要这样吗？你到底有没有听到我在跟你讲话？你为什么要对我视而不见？你不也是吗？干嘛这么小气啊？对，我没你那么大方。你干嘛？李楠然，这就是你求和的态度。谁要跟你求和？况且这是我跟祖玛的甜品店，你来这里干嘛？干嘛跟着我？我出去送东西，你们看店，好好说啊。噔，新鲜出炉的网红脏包，放这儿吧。哎，你坐啊，给你点了饮料。我还有工作，先忙一会儿。那谢谢啦。你以前从来都不来我们店里吃东西，怎么突然想到找我买脏包了？有一个人说他喜欢吃，我就试试呗。鱼不接，关你什么事儿？那你忙你的，我走了啊。哎，忘东西了。哎呦，差点忘了。这么神秘，无所谓送的吧？这是无所谓专门为我研制的，以我的名字命名，叫祖玛寒季。祖玛寒季，你们复合啦？没有。我现在担心的是，他为了我整天在甜品店待着，都快放弃自己的研究了。如果他放弃了自己的梦想，那无所谓就不是无所谓了。所以我在想，哎，打住！你们的恋爱我不感兴趣。不过我听于不羁说，无所谓今天有面试的。面试？
什么面试啊？你怎么又开始找工作了？找工作不好吗？吴先生。哦。你好。无所谓，不可以，不可以，你怎么来了？你不能再继续做这个了，你应该继续搞你的科研呀！你怎么回事？为什么怎么说你都不听啊？我就是来面试中科院的。对不起，对不起，我搞错了，对不起啊！你怎么不早跟我说呀？我以为你要回去酿红酒才跟你生气的。面试凌晨几点开的？吴先生，西博士对你的简历很满意，他已经在楼下会议室等你了，请跟我来吧。好。还愣着干嘛？快去呀！喂，哥。海南啊，我这边有事儿走不开，要不然你帮我去批发中心冷藏库拿点货。冷藏库？现在几点了？你到底懂不懂怜香惜玉啊？我这也是忙不开了，我这还有最后一摊货，送外卖。自家妹妹关键时刻不麻烦你，我麻烦谁啊？对吧？好，我现在就去。多谢啊，以后多联系。好，谢谢。好，再见，再见。怎么样？怎么样？能过吗？我也不知道。不知道？这怎么能不知道呢？人家喜不喜欢你，面试能不能过，肯定能通过对方的表现看出蛛丝马迹。你看啊，前几个出来的人，他们都没送，唯独就把你送到了门口，这意味着什么？什么？意味着你有戏，而且我看那个博士看你的时候充满了欣赏，我觉得没问题。其实过不过也都无所谓了。无所谓？你真是没白起这个名字，这怎么能无所谓呢？这是中科院哎，多少人的梦想呀，不也是你一直奋斗的目标吗？你也是我的目标。我的意思是说，万一我要面试通过了，我就得出国了。好啊，去啊。那我就见不到你了。那就别去了啊。开玩笑的，走吧。你好，我是李南天妹妹，过来点货的。你们来的也太晚了吧，我都等了你们半个小时了。实在不好意思啊。哎，自己去拿货吧。哦，好，谢谢。你干嘛来这里啊？来帮你。帮我？你可别捣乱了。会点货吗？哎，哇，怎么这么冷？
喂，你第一项就错了，你的记录整整少1位数。那要你管啊？这种工作几分钟就做完。既然你那么喜欢做，那你来做吧。我走了。冷藏库的门是实心的，声音传不出去。有人吗？有人吗？还有人没有出去？如果我是你的话，我会保留一点热量。省热量？拜托大哥，现在都已经几点了？如果我们今天晚上不出去的话，到明天会被冻死的。喂，怎么这么不负责啊？很明显是电路坏了，所以门打不开。那怎么办？我给你打电话。嗯。没有信号，怎么办？喂，开门！开门！你们怎么这么不负责？开门！开门啊！里面还有人，听不听得到？喂，听不听得到？好，别吵了，还没被冻死，耳朵都聋了。开门！来，啊，这儿。喂，你信号了吗？是，来，哇，好冷啊！喂，哥，我有没有信号了，张文？啊？怎么办呀？不是没有电了吗？为什么冷风还那么冷啊？智能系统和电动门是2个不同的线路，所以没有关系。我哥到底有没有听得懂我们在电话里讲什么？天哪，我们俩该不会在这里冻死吧？喂，你干嘛？你管我？别动！赵文，电视剧里的男主角这个时候不应该把衣服脱下来披在女主角的腿上吗？你还真的信啊？如果我把外套脱下来披在你身上的话，我身体就会失温，我身体失温就没有办法保持你的温度，所以现在最好的方法就是我们都穿着外套，懂吗？哦，你扎到我了。哪？胡子。哦。还在生我的气啊？干嘛那么小气啊？我跟高木之间真的没什么的。昨晚你和高木去干了什么？啊？昨晚你来找我啊？你看你看看你现在紧张的样子。我哪里紧张啊？昨天晚上不过就是朋友之间帮忙罢了。况且他现在公司出了那么大的事情，我也出了很大的事情啊。你知不知道？你吃素的样子真的好可爱啊！不要生我的气了，求你了。我以后跟你保证，以后呢，每一件事情都会跟你汇报，包括和高木之间的距离。啊？手票。
我说你啊，你跟我在一起这么久了，来这种地方怎么还不带外套呢？这么缺心眼。你说我们俩会不会在这里冻死啊？不会。现在想想，我还有好多事情没有去做过，我还有好多吃的没有吃过，我还有好多地方都没有去过。还有之前在法国啊，我没有看的歌剧魅影，现在他来中国了，我该不会也没有时间看了吧？一会儿我们出去，我就立刻帮你买票，好吗？既然这么冷，讲个鬼故事。不要，身体会热的。我不要听。有一个。赵文，我不要听，我现在已经很冷了。你要讲鬼故事，就是雪上加霜。那只有一个方法可以解决啊。什么办法？科学的方法。还冷吗？还冷。一段空白的记忆，锁在谁的心底？像暴风雨过后总会平息。来，该把往事唤醒，或把所有忘记，绝口不提曾有过的亲密。看你们俩一点也不冷啊，这应该再冻一会儿。哎，你们这人呢？什么情况呀？俩人冻半天了，你们这行不行？你没事吧？冻的？没事。你放心，这事没完，我肯定要跟他们找个说法。算了吧，哥，那个虚惊一场。赵文，我妹交给你了啊。还愣在这干嘛？还冷吗？你说，如果刚刚我哥没有来及时救我们的话，我们会怎么样？生理上来说，机能下降，反应变慢，造成局部乃至全身的系统伤害。那如果刚刚是我们人生中的最后一刻，你最想见的人是谁啊？你会有什么遗憾？最想见的，你已经在这了。另一个呢，高木吧，我还有很多问题，他没有给我答案，所以你干嘛突然变那么严肃？我在想，你们俩那么多年的朋友，如果因为这样的事情闹掰了，实在是太可惜了。其实，说真的，我们只是理念不合。现在空中花园归上欧所管，已经成为既定事实。我也不想要再批判些什么，我只是想要尽快找到新的研究方向。无论如何，我和高木，我们的理念是永远无法一致。你不是说过吗？即便是空中花园交给高木，也一样是一种推广。那为什么就不能尝试下一起合作？那只是我的乐观揣测而已。我又何尝不知道，他只是想把空中花园拿去救家庭事业。光凭他这一点，我就觉得他无法完成高级动物的夙愿。可他也是爱父亲切呀。
高转阳又得了重病啊。高展阳之前的所作所为是十恶不赦的，这完全是两回事。这才是高木学长嘛，他要求完美，希望所有人都满意啊。自己的父亲做错了事情，现在又得到了上天的报应，已经时日无多了，又每天忍受着病痛的折磨，难道这样都不值得被原谅吗？好了，我不想再谈论高木。自从他偷走了空中花园，我们两个已经形同陌路。但是你有没有发现，那件事情有很多蹊跷？以我们对万威的了解，不到万不得已，他是不会那么做的。很简单，因为他嫉妒你和高木，所以使出更极端的选择。要真的是那样就好了，就怕万威背后还有推手。如果空中花园就这样落入别人手中，才是真正灾难的开始。喂，干嘛？只有你始终没有离开空中花园。因为我坚信啊，空中花园永远属于我们的高级动物，它早晚都会回来。相信我，我一定会尽快的找到新的研究方向，打从底下。喂，那你呢？你刚才在想什么？是不是觉得错过了表白的机会啊？我现在给你时间。周尔文，有件事情我必须要告诉你。我在听。父亲还活着。陈州，他和我父亲什么关系啊？你为什么会有这张照片？在高转阳那拿到的。陈州和高转阳是旧相识。什么意思？陈州就是你父亲。在非洲的时候，他出了事故，是高展阳救了他，之后一直陪在高展阳身边。他现在情况很不好，肺癌晚期。周尔文，这件事情你知道多久？知道有些天了。高木知道？是还是不是？我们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我知道这对你来说很残忍，周尔文，你别这样。我们进去看看他吧。我爸已经死了。
你说你很早就失去了妻儿，我说我很早没了父母，我怎么一点都没有察觉呢？上欧不是已经终止了跟龙溪化工的合作了吗？为什么陈州跟龙溪化工还有私下往来？陈指导，一切进展顺利，有时间还是希望您能亲临指导。您的电话一直打不通，奉上薄礼，聊表谢意。李厂长。难道陈州还在暗中指挥着 NCC 的生产？他果然是在利用我。我是不会让你得逞的。喂，周。喂，你在哪里？我正准备陪那个陈大记者采访呢。你有何贵干呀你？我需要你们去龙溪一趟，越快越好。什么？龙溪镇？喂，周。行，我知道了，明天龙溪镇见。那我完蛋了，我这次真的完蛋了。我还是对无所谓有感觉，特别是他朝着梦想努力的时候。那不是很好吗？你们俩本来就不应该分开。你知道吗？他竟然在面试中科院的项目，我直到现在才搞清楚我究竟喜欢他哪一点。原来我就是喜欢那个认真搞科研的无所谓。你说我以前为什么那么讨厌呀？我为什么总是逼他多陪我，总是嫌他心里没有我？你终于想明白了，人家无所谓现在为了你一直在改变。我不想让他改变。那你想让他怎么做？我不知道。你既然还喜欢他，那就跟他说。哎呀，逃避不是办法，勇敢面对也没有那么难。你要去哪？我有急事需要出去的。去哪都不告诉我，干嘛？我是外人吗？我不希望因为这件事情而影响我们之间的关系。你就当我出去旅游，很快就回来了。这个时候去旅游，你骗谁啊？我看你是想逃避。并没有。好啊，那现在跟我去见你父亲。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周尔文，他并不是那么十恶不赦的人。他身上发生了什么事情，你也并不知道。你可以等他醒来之后，可以慢慢问他。如果你这样一走了之，什么误会都解不开了。我告诉你，你要让我去见的那个人，他不仅抛家弃子，他还和高展阳沆瀣一气20年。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不要再提他。你到底想干嘛？我需要一点时间去看清一个人。免费的蛋糕又来了。
日，中科院西博士宣布，无所谓。科学家刘在浩博士合作进行国家重点科研项目。此项目将在全世界范围内进行极端环境微生物研究，项目周期长达4年。无所谓，我问你啊，这是要干嘛？我有一样礼物要送给你。什么？我们未来的家。什么意思？我花了近几年所有的积蓄买了这套房子，虽然只有50平米，但临近地铁，我查过了，离你的甜品店只有10站地。啊，我是想说，我以前是比较自私，也不太成熟，没能给到你最大的安全感。但是从今天起，有了这个家，我会竭尽全力去保护你，去好好经营这个家，用心去爱你。祖玛，我爱你，嫁给我好吗？我知道这一切不够浪漫，但我以后会努力，这一切都是精心设计为你准备的。在我回答你之前，你先告诉我，是中科院没有录取你，还是你自己不去的？我拒绝了，因为那个项目在海外待4年，我不想离开你那么久。所以你写论文，找珍稀植物，没日没夜地泡在实验室，这些都是为了什么呢？我以后会抽更多的时间来陪你的。我不是这个意思。那你是什么意思啊？你好不容易争取到中科院的机会，你就这样放弃了？你把你自己之前的努力当做什么了？你把你一直奋斗的事业又当做什么了？因为我想跟你在一起啊，我以为你需要我留下来陪你。可我需要的不是那个。祖玛，我究竟哪儿做错了？你没错，错的是我。对不起，你的求婚我不能答应。祖玛，这枚戒指，我一定会戴你手上。你的身影忽远忽近，为何感觉？那你的意思是跟女生聊天比做实验还难？我的意思是，那边没有我喜欢的女生。那那边没有，哪边有啊？不会的，无谓的，笃定的勇气，一段空白的记忆。你说相遇的概率是0.52%，但在我看来明明是100%，所以咱俩注定相遇。这鞋带是你 N 久前帮他系的啊，他一直不敢解，留到现在。该把往事唤醒，或把所有忘记，绝口不提曾有过的亲密。你什么意思啊？当冒险。无所谓，你什么意思啊？
叫祖玛，就是土球的那个。我是南恩的好朋友，也是你们高动的头号粉丝。无所谓，我是你粉丝后援会的管理员。那空白的记忆就沉入脑海里，淹没了我像汹涌的潮汐。该紧闭我双眼，或背叛我的心。忘记过后该如何面对你？忘记过后是空白的记忆。无所谓，对不起，我不能让你为了我放弃梦想。你一旦改变了，你就不再是我爱的那个无所谓了。所以，我只能任性的离开你。对不起，都是我的错。从今天开始，请不要再来甜品店，也不要关心我、帮助我，一切到此为止。